1，放心。欢迎收看我们第1期的速度问答。那到底是快还是慢呢？我也不知道。不过今天有江以琳还有伊娃呢，跟大家一起呢去回答我们很多速度实验室的粉丝提出来的问题啊，伊娃。OK， 那我先问第一个问题。不是应该我先问第一个吗？你有没有男朋友啊？这不算问题。OK， 好，那这个还是要回答一会儿。OK， 我们先看一下正经的我们网友的问题。第一个问题，4S 店的延长质保值不值得买呢？我觉得这个是两个看你怎么看啊。这个第一个啊，因为延保呢，如果我是觉得这样的，有一个分界线，就是你的车到底是便宜还是贵。如果是便宜，比如说一些比较容易买到配件的，比如说我们说日系的2个田啊，1个日产啊，那种就是不算他们的高端车型，就不算 Infiniti 啊、讴歌啊、Lexus 啊，就这样子的话，举例啊，你是普通的比较便宜的日用的家用的车型的话，我觉得其实没有必要，因为零件啊什么东西其实并不是很贵，或者说出问题的几率也不高。某个程度上面也可以把延保看成是你买一份保险，而且它很多延保都只是保一些比较主要的就是比如说我们常说的什么发动机啊，然后底盘的一些比较大件的东西，它一些细节的东西，像避震器这些容易出问题的，它反而不保，所以我觉得必要性没有那么大。所以我觉得便宜的车其实真的质量比较稳定的，反而就真的没有必要。但是相对来说，你可能卖一些比较贵的车的话，你比如说BBA 啊这样子的话，我觉得还是有必要的。特别是我身边，比如说我有个朋友，他的 S， 他就是买了延保，因为他每天就是用的很多，公里数会很多。那他买延保的话呢，就万一出问题的话，他就等于买一个保障。我觉得你就当成是保险就好，你就当成是保险那样买就好。所以我们的建议是，便宜的车。质量稳定的车，你就不需要去买这个了。如果你是贵的车，而且你的车基本上都是回 4S 店原厂去做保养的话 ，OK， 那你真的是可以去考虑去买这延保的。OK， 那我们下一个问题，没有指标的话，我们是刚需的话是买电动车好呢，还是买混动车好呢？没有指标的话，还买什么车呢？开玩笑啊，当然刚需啊，那我们如果真的是需要的话呢，当然对于我来说。还是混动吧，就是插混，因为毕竟还是有个引擎。因为你买的唯一用车，那可能需要用到比较长距离的通勤的话，怎么说能加油还是比较有安全感一点点。对呀，毕竟你在高速上不是这么容易能插上电的。没错，当然如果你说我只是上下班，完全不考虑这个长距离的话，那纯电是 OK 的。那就要看你自己了。所以家里有第2台车的话，我觉得纯电是可以考虑一下短途通勤啊之类的一些。OK， 好，下一个问题。为什么新车买了半年之后就开始出现异响了呢？我相信很多人都很讨厌这个车出现异响。对，像我自己的车我特别讨厌啊。那为什么车可能刚买回来的时候没有事情，然后过个半年啊、9个月啊就开始出现这种异响？对啊，其实时间并不是很长。对，因为我们知道车是有很多不同材质的部件，去内饰，对，就是弄出来的。然后它们之间呢，其实是有一个热的膨胀率。那这个车呢，半年9个月这样子，因为经常会有太阳晒啊，或者你开始用啊，包括你的车上斜坡，其实整个车架也在扭曲的。那它这样子就会开始慢慢，如果它原来的质量不好，或者说相对来说可能有一些公差的话，半年9个月就会体现出来。所以就会出现异响。而且我之前遇到过一个问题就我的车一直出现异响，一直它门没有异响然后呢，我就怎么找都找不到问题。后来有一天，我自己坐到副驾以后，我发现副驾有一个布洛芬胶囊，就这种就是有一些异物啊，或者是你就有什么东西。对，好好找一下，可能是可以找到的。那对于怎么解决这种异响呢？那其实呢，一般新车出来大概有个半年9个月这样子。异响如果是有一些真的是它设计上的问题，会统一会反馈到这个 4S 店，然后 4S 店基本上是会有一个异响解决手册，就到底怎么解决这种东西，比如说在哪里加一个小东西，然后怎么样，包括我自己以前有一台奔驰的 C Class 也是，它就是仪表盘有个地方会响，那我就撕个小纸片，然后塞进去，OK， 解决问题了。所以这个东西你可以
差不多你真的是回去 4S 店，如果它是已经有大量案例的话，通病的话，它会很好帮你解决。但是如果真的是一些特有的小毛病，或者真的是你不幸运买到一个就是那个地方刚好会响的话，那你真的是要去想一想怎么解决。如果实在解决不了的话，把音乐开大声一点吧。换车，换车太贵了，把音响稍微开大一点吧。可以。那下一个问题啊，这个是我们比较常见的一个问题，燃油添加剂到底有没有用？就我们每次去加油，然后呢，那个加油的人就会跟我们说，哎呀，这个是要加的呀，你这车好像加油加的很慢啊，怎么的，肯定有问题啊什么的。比如说拿个手在你的排气管这边，好脏啊，先生，你要买盐油添加剂啊？其实这个问题呢，很多听众都会问我，在我平常做节目也会问到。坦白说，添加剂有没有用？肯定有用，但是呢，其实现在我们的添加剂呢是分不同几个类型的。对，比如说你可能你的车是一台高性能车，你需要比较高升完值的汽油，但是你去到一个郊外的油站，它刚好没有了98，甚至连95都没有，那怎么办？那就可以拿这种升烷值添加剂。应急的去加进去，那我们把它提高这升烷值。那我觉得这个是其中一个方向。另外，包括很多，比如说现在我们会在外面 4S 店保养的时候，他们会送你一瓶，或者说会卖给你什么快乐跑啊那种。快乐跑是什么呢？是一种汽油的润滑剂，它其实是在油路上面去做一个润滑，然后包括它会比如说我们汽油有些车经常不开的。那其实汽油呢，如果放在油缸里面是会有这种生物反应的，你知道吗？就是等于说你放东西，你放久会有霉菌，汽油也会有这种生物反应的。那其实加这种东西呢，它会让这种生物反应减缓，然后呢，就是让你的汽油变质，变得慢一点点，然后还有这种对油路的这种润滑，还有包括对清洁积碳这种。所以一般添加剂就是分2种，一种是真的是提高升烷值的，一种就是让这个油路会更好一点点。那我觉得是这样的，你可以几千公里，每次保养的时候你就去加一瓶这样的一个油路的一个保养这种东西，那的确是有用的。那这种升烷值的这种添加剂呢，就是放在车尾上应急用的。对，有时候出长途啊，出什么地方没有对，没错。对，特别像那个贵一点的车，加98的那些，真的要备一下。对，95不一定。所以呢，这2种你去分辨一下，你就可以一起买。当然，油站那种呢，就真的是，我觉得就算你有用，但是它的营销手法实在是太 low 了，太低端了。OK， 那我们就拒绝用。好，那下一个问题，乞丐版凯美瑞、雅阁，选车的问题。乞丐版的凯美瑞、雅阁、天籁，这个日系3强。对，那如果乞丐版的话，就是 1.5T 加对应2台2.0自然吸气了。对，那肯定 1.5T 啊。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是这样，对于一般日常使用啊，我们的使用场景在城市里面，其实涡轮增压的优势就是它的低速的扭矩比较高，扭力比较好。那对于在这种市区起起停停，每个红绿灯要冲出去这样的时候，其实低扭更好的车会更好。那包括其实雅阁也很好开，它的变速箱 CVT 其实也很适合家用啊，包括日常使用的场景。所以我优选的话是雅阁，然后第二是凯美瑞，然后最后才到。我也是这个。对，因为其实凯美瑞的那个2.0其实也不错的，但是如果你真的要我去选，就是我还是比较喜欢运动一点感觉的，所以我会选这个雅阁。当然，如果你喜欢温馨一点、家用一点感觉，可能你会把凯美瑞放在前面。不过天籁是我放在最后。为什么？因为那个2.0实在是有点质，我觉得并不是太。如果是2.0T 的话可以考虑，但是如果2.0T 我也不考虑，因为乞丐版嘛，2.0T。坦白说，我对比了3个，我觉得，因为如果2.0T 的话，对应另外那2款就是混合动力，但混合动力的驾驶感受绝对比那台2.0T 对而且在日常使用的一个使用的那个费用来说，也会更低一点。没错，所以我的选择就是雅阁、
凯美瑞、天籁，那依法选的就是，其实差不多了，就凯美瑞跟雅阁跟雅阁换一下。你就是凯美瑞、雅阁、天籁。对，因为凯美瑞它现在 KNGA 下面的那个新的发动机确实是，对，2.0的比2.5还要顺滑一点。是的，是的。好，再下一个问题。下一个。这个问题，灵魂的拷问。我来问啊！之前呢，如果大家有看我们的一个 XC40的试驾的一个视频里面呢，我们看到依法呢是去测那个自动刹车的。有网友问啊，你们在 XC40的视频里面自动刹车的测试是不是你自己刹停的？我快给安全带勒死了！刀吗？给我拿把刀啊！谁问的？肯定不是我自己刹停的，他有没有？对啊，不是有底线的车评啊，好吧？啊，没有，这真的是我们去做测试的。对啊，你想想，我们买那么多道具，如果我们要去做测试的话，我还要买道具吗？直接一个人站在前面，直接就让我站在前面就好了呀，对不对？真是的，我们是很有钱的，好不好？下一个。好，再下一个问题啊！哇，这个网友有点追求。你们在想收一台2手的 EVO 9，35万，然后呢？它价格是比较偏低的，因为它平时都是40多万左右嘛。然后这个价格的话，敢不敢买呢？首先你真的好有钱啊，35万还是偏低。坦白说啊 ，EVO 9呢是一台神车，但是其实我知道40万、50万、60万那些价钱呢，其实很少啦，就真的是要车很好状态才会有可能到这个价格。当然，这情怀无价，没办法，对吧？因为这车已经没有了。那35万的价钱，我觉得是比较合理的，虽然我觉得并不合理，毕竟才10几年。对啊，他原来才卖40万，然后过这么多年了，才35万，不科学。但是没办法，你喜欢就好了。我们不要谈价钱了，因为其实关键是看车行不行，对吧？对。那如果我啊，因为看 EVO 9，因为其实 EVO 9呢。对于这台车来说呢，我觉得最重要的，首先车架没有问题，因为内饰那台车本来就很简陋，回来还可以改，所以没有问题。零件也挺多的，所以内饰反而不是我最关注的。那我会看它车架有没有问题，有没有事故，那这是最重要的。然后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它的引擎跟变速箱了。那因为引擎呢，虽然4驱63这部引擎呢，其实真的是非常的优秀，但是我不知道上一任会不会有爆改啊，或怎么样，所以引擎跟发动机你是要关注的。就是35万的价格，我觉得应该是没有数车的。没有数车，我跟你说 ，EVO 9其实你要找数车也很难，所以还不如你就是把心放宽一点，你就要去享受，那你就去看一下车没有问题，车架没有问题，我觉得 OK， 就差不多就差不多，关键是车架没有问题，这是非常关键。其他东西都可以通过后期去买原厂零件或者改件，都可以覆盖到，问题不大。下一个问题，我的雅阁要换轮胎，有什么比较好的、适合的轮胎推荐呢？比较重视的是静音和舒适。因为我们知道，其实雅阁呢，除了第10代这一代啊，前面那几代其实坦白说声音都会比较感人啊。那我觉得你静音的轮胎，其实每个牌子都会有它静音的系列，那你就按照你的预算就好了。好像我这么有钱的，当然买米其林啊。那如果没那么多钱的话，那其实我觉得马牌是挺不错的一个选择。马牌我是不喜欢的。那马牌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的胎壁比较薄，有点爆。很容易起泡啊，就是很容易会。因为它的胎壁是特别薄的，所以就是因为这个它的静音也特别好。就是它的强处是在静音方面的，然后呢均衡做的肯定是不如米其林的。所以这个真的要看自己预算，然后每个牌子都会有自己的静音系列的，大家去做一下功课就好了啊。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的车突然油耗变高了，使用环境都没有变，这种情况下的话，我应该先检查什么呢？大家知道现在的车其实都是非常先进的，它有很多传感器，它会根据你的进气的温度，然后这个燃油的情况，所有东西去做一个调整。如果你所有东西没有变，那包括温度也没有太大的变化，然后这个油品也没有变化的话，那你真的要去检查一下你的传感器会不会有脏，或者说你的数据流是不是太准确的。那如果出现这样的问题，它会喷油喷多了，那自然你就耗油了。所以
先检查一下你的传感器有没有问题。好的，这个问题比较专业。好，然后下一个最后一个问题了。这个问题有点难。这个适合你回答。这个是一个非常难的难题。怎么说服老婆去买一台性能车？怎么说服老婆买一台性能车？关键就是前面2个字，说服，把她说服了，就可以买性能车了。突然开车了，猝不及防。其实呢，怎么很多男生都会说，怎么就说服另一半去买一台性能车？你可以用几个方式。第一个方式，不停的心理暗示，比如说给他看，老婆这个车你觉得好不好？好，他说不好看，第一次没问题，然后你不停的问，很厉害的哦，0到100。3.9秒哦，你知道3.9秒是什么一个概念吗？不停的就不停的，你不 care 没问题啊，你就不停的说，不停的说，不停的说，相信我，总有一天他会有反应。我烦死你的！无论是把他烦死了，或者把他烦到说，哎呀，你买了不要烦我了，那你也买得到了。所以首先第一个，锲而不舍，不停的在他面前说这个车 ，OK， 那这是一个。然后当然另外一个方式就是更高明，就是你让他喜欢这个车，就是你让他喜欢性能或者怎么样，那你可以带他去玩一下卡丁车啊，带他去感受一下带他多看速度实验室啊 ，OK， 差不多。还有关键的，你看有什么药可以帮助你说服他的，你赶紧去买的。然后可以给老婆100万，然后跟他说，不可以给自己预算100万，跟他说我买车剩下的钱你全部拿走。好吧。还有另外一个方式，我有朋友就是这样就是建立自己小金库，买了他也不知道。但是这个小金库，我有认识一个朋友，真的是这样，他家里面有一台普通的5系。然后他自己去买了个 M5，哇！然后呢，我就不方便说啦，在这里万一我朋友听到怎么样呢？对不对？你不能这样出卖我，是不是？然后呢，钥匙是一模一样的，哇，太高明了，这个。对，一模一样的。然后呢，他把车就停在离家就是另外一个停车场，然后偶尔就去开一下。然后有一次呢，他不小心把那个钥匙拿回家了。然后我说：“哎，老公，为什么这个钥匙不能打开动我们的车？”然后他就说：“那是我去参加宝马活动送的 U 盘，老婆 U 盘来的，你搞错了 U 盘这样子。”可以，有钱人真的会玩一点。好，那今天回答问题到这里了，欢迎继续大家关注我们的速度问答。有什么问题呢？当然可以去关注我们的下方，就是我们的二维码，然后呢去留言给我们就 OK 了。然后我们每个星期都会选一些问题回答。哎，对了，伊凡，刚才那个问题你回答没有？哪个？第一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我看一下什么？你有没有男朋友？这个问题是我们永远的问题。下一期他会回答你。拜拜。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们的速度问答已经正式更名为势必问答，势必问，势必答。关注我们的微信、微博，然后呢，把你想问的问题留言给我们，我们一定会回答你的哟。